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鲁宇重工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适用于粮贸站的收粮神器——鲁宇 LY949粮食装载机，配有液压高翻斗、2次卸料，卸载高度4.5米，配上高卸斗1米，能卸料到5.5米，干活快速、高效率，轻松应对高拦车。1670-24高品质耐磨轮胎，大轮边加重车桥，速度与稳定兼具，承载平稳。鲁宇装载机品质卓越，传承经典，高效可靠，不负重托。喜欢这款装载机的下方留言，我们下期见。